赖清德说自己执政能确保和平，但一张陆军第四地区的公文打曝光，时间就在去年年底，当中提到为了缩短战争时弹药运补的时间，打算在营区5公里内找民营设施来储存弹药，一看更不得了，国军发公文的对象有公司行号、公庙、图书馆，还有社区活动中心，为什么国军要把营区附近的民房当成弹药库？就民进党准备在打仗嘛，台湾就是战场嘛，所以弹药才要在台湾四处遍布嘛，军营的附近5公里都会变成他的军火库，那大家觉得说投民进党不是投战争吗？民进党口口声声说不是，他才是和平，真的是请鬼拿药单哈！投民进党就是投战争，要搞清楚这一点。军事专家说，战争时运送炮弹有专属的运输兵，要找民间单位来存放弹药有两大警讯。民进党就做这个动作哈，就是准备要打仗。他不但准备要打仗，而且准备打城镇战。不然你把弹药怎么放在城市里面呢？那今天会把弹药做预存，就代表我们兵源不够，就最简单的连弹药兵的运输都没有。专家更警告，炮弹有锈蚀风险，保存危险性极高，一旦开战更会成为攻打目标。存储弹药没有那么简单，有一些敏感性的弹药，你如果说是不小心有静电的话，就会爆炸，这真的很可怕。你存在人家家、人家公庙或者是仓储公司里面，你不是把人家公司炸掉了？我觉得这东西真的是很不道德，你这个会变成敌人攻击的一个目标啊！存放在这边老百姓对他何其无辜，在巴勒斯坦这个加沙走廊那边也有很多这种弹药，就变成敌人的一个攻击的一个目标，那边造成伤亡是一般平民的伤亡。当民进党守护台湾的方式，难道是把图书馆、民房和公庙都当成弹药库？2024是不是和平与战争的选择？答案恐怕会越来越清楚。记者黄文君、许国豪 SNS 小组台北报道。